这个大黄金瓜是从家里边今年春天我们买了一个黄金瓜，吃完吐的籽儿，然后长出小苗，我把小苗移动到盒子里以后把它移这边来的。吃哈密瓜掉了一堆籽儿在这儿，然后都发芽了，我试试拿这个育苗看能成活。拔出来的一堆都成这样，然后给它一个个的种在盒子里边，看将来怎么样。melon 那幼苗从地里边挖出来种的，没吃的籽儿发的芽儿，我把它移栽到这儿来，它居然都结瓜了。当初因为想的是早就过了季节了，可能觉得没有希望，所以幼苗在盒子里边长大一些，我把它挪到这儿来，挪了两颗，没想到他们还都结了，这颗结了四个，那颗结了一个，今天把它采回家尝尝甜不甜。自己种的哈密瓜，smell so good。